这个你咋过来的？啊，就是我今天想。你拿上镜吗？啊，我想拍个视频。你走，拍什么视频？不是，我就想那个拍一个整着小姑娘的视频。你脑子寻思啥呢？啊？上哪给你那么多小姑娘？不是，你听我说啊，我跟你说，就那个啥，我前几天玩了个他去的软件，就是上面的小姑娘特别好约，我都没刷礼物。你说吧，像我这种这么好的人约了还没事，你这滚一边子去！什么软件？他去，就男子他去，你不信你给大家看看，真的，我没骗你。你给我下一个，你先把手机拿一边。哎，崔哥，我跟你说啊，我昨晚1晚没睡，那太带劲了那个软件。我让你在这跟我上班的，你天天不研究摄像，你在这寻思啥呢？色美眉的。下来我看。快，好了，你自己打开。就这个香蕉这个吧。啊，对，就香蕉。就香蕉。就这里边这些。那这些女孩那穿的太少了，那这样的她们能不好约啊？你天天就上班的光研究这个？没有，就偶尔。你试了好约啊？那绝对好约，否则我还过来了。主要是我怕他们太危险了。你把相机关了，先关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老崔。之前摄影师跟我说这个他去软件约美女这件事，我看了一下这个软件，确实挺好约啊。聊了没多长时间，主动约我，这样他们对自己是太不负责任了。今天咱就把这个约出来，我让他知道什么叫做社会。喂，美女。喂，你在哪呢？我在那个门口。那我到这边了，我咋没看到你啊？你穿什么衣服啊？穿那个皮牛仔裤。好，我看到你了。好嘞，婷婷是吧？来上车。崔哥，辛苦了。哎呀，气上了。等挺长时间了？对呀，站在门口一直等着呢。外边挺冷是吧？对，要买点东西。今天呢，我带你去个地方玩吧。去哪儿呀？咱们去哪儿呀？去海边吧，好不好？哇，可以是吧？比较浪漫。比较浪漫。行，那咱现在就过去。这边来没来过？这边还没有呢。没来过。我今天给你准备了一个惊喜。真的吗？你待会儿你去了没知道，真是的。什么惊喜？等会儿再告诉你，告诉你了就不叫惊喜了。我很期待。然后今天是我的生日，我没跟你说而已。真的吗，哥？对。我不知道，如果我知道的话，就给你提前买好礼物。不用，你能来吧，我就已经很高兴了。然后我这几个哥们儿都在那边等我了。然后咱一起过来玩吧。行，这边挺漂亮的。对，这边还行，挺漂亮的。完了，这海边嘛。对。你看我这几个哥们儿都在这等我。走，咱下车吧。好。哎呀，来了。来，我给介绍一下，这就是我今天刚认识一小姑娘，叫婷婷，跟大家打个招呼，都我哥们儿。哥好 ，hello。你好，美女。然后那个烟花都拿来了吗？拿来了。完了，咱下去吧，走。我给你准备的烟花，我不是说给你个惊喜吗？然后我给你准备几个烟花，来。今天很漂亮。你这样那个烟花都摆好了是吧？摆好了。完了，你那个拆开了，你给我点一个吧来。好。怎么样，这小姑娘还行吧？挺漂亮是吧？哎呀！可以吧？完了，还行是吧？好看吧？好看。漂亮很棒，漂亮。完了，这个放完了呗？这么快就完了？怎么样？好看吧？好看。还没看够啊？没有呢，还有吗？有，我这边还有呢。不是你还没看够啊？没有啊。你看那个这个烟花打天上去之后，清不清楚？超级美。超级美。还行吧。不是很清楚是吧？你那个想不想看得更清楚一点？怎么能看得都更清楚？你想不想吧？想是吧？我给你出个主意，完了咱那个
我今天不过生日吗？完了咱一块那个乐呵乐呵。你这样那个我不是说给你个惊喜吗？放烟花只是一小部分，完了我还给你准备个大的惊喜。你这样你先闭上眼睛，我给你一个惊喜，好不好？好啊，等等。完了你把咱准备的给拿过来，你一等啊，那个别动啊。你那个把眼睛闭好了，完了你回这走啊，别睁眼啊，千万记住别睁眼。来，把咱给那个给婷婷准备那个惊喜啊。什么？给他你先别管什么惊喜，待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啊，一等啊。后边，来，你们干嘛？啊，那个你是不是你刚才不说那个想看得清楚一点啊？给他绑上来。我让你上，我要回家。你别回家，我要回家。你不是想看清楚一点吗？完了你上天上看去呗，是吧？跟那个钻天猴一样，完了点上咱啪上去，看清楚一点。完了回来再告诉我，我要抱。也抱上，完了给他藏完，待会儿咱给他点上。来，走开！啊！完了你上天行吗？我现在送你上天。啊！我现在送你上天，完了咱看得清楚一点。来，我给点了啊！一等，别动！来，哎，那个点了那地方呢，完了给他点上。来，走呀，点了啊！不要点了啊！好，放开吧，来，给他卸下来吧，来，别哭了啊！来，别哭了，哎，不是我跟你说一下子，我跟你闹着玩呢，啊，不是你说你挺好一小姑娘啊，你说你开个直播，你也没见过我，头次见面，大半夜的，你就跟我来这海边了，啊？我今天恶搞你，我就想让你知道这个厉害，知道吧？你要说这几个人真的如果是危险的话，那把你卖了，把你横海里边，你都不知道怎么你知道吧？你先别哭了啊！别跟我说了，你别哭了，我真是为你好啊！我为什么约你啊？我就想让你知道这个厉害。你这样，你别哭了，完了咱那个把剩下这个烟花咱正儿八经的点了，咱你不想看烟花吗？等会儿咱回家，好不好？来，别哭了，来站起来，完了咱看烟花来。来，回去看我来。啊，好不好看？你这会儿正儿八经看一下啊。不好看。啊，漂亮！你不要多美啊！老崔今天在这提醒他去的其他女主播们，做事之前一定要对自己负责，三思而后行，再随便出来，小心我给你绑烟花。